你们结束了虚拟实境后还好吗？一点都不好，我吐了一大堆。哦，没有想到手里竟然让我们全部人去跟虚拟的政府打仗。对啊，我只是跟那个假的马总握一下手，就死掉了欸，这实在太可怕了。对屁，你从头到尾都躲在草丛里。因为可怕嘛。原来我旁边是你啊！如果虚拟的政府就这么可怕了，那真的还得了？对啊，万一我们被抓去做更多的实验怎么办？我好怕哦，我女朋友还在家等我哎。我们要不要放弃呀？这样会不会对不起他们啊？这样就对得起我们的家人吗？那我们还是回家吧。走吧。好吧。你们要去哪里啊？我们要离开了。离开？对，离开。怎么办？他们要离开了。就要离开。没错，把你留在这里不过死路一条。我知道，我不会阻止你们离开，但希望你们知道，在你们踏出这个军营以后，你们至今所有的努力都白费了。为了这个社会的未来，我会继续努力，直到反抗成功为止。而到时候，这份胜利的荣耀，没有你们。可是我觉得我在训练的时候就先死。说什么？没事，不要理我。难道你们都忘了当初进来那份初衷？我就是想要为这个国家尽一份心力吗？你有家人吗？有啊，但我相信他们为我的决定感到骄傲了。那如果你死了呢？你看，自己也说不出话来了。我们还是走吧。对啊，我们还是回家吧。看在你长得像我女朋友的份上，加油啊！怎么会这样？还记得当初我们是怎么一起立下誓言，说好要为这个家园奋斗的？如今他们却这样走了，那我们之前走过的那段路还算什么？难道坚持理想是一件这么困难的事情吗？现在我们就像即将沉没的船一样，找不到方向和往前的力量。扬起这张破旧的帆，这趟不得已的出航，这条历经风霜的船，还剩下什么乘风破浪？腐朽的罗盘，依旧天真指向远方，让我攀上最高的栏杆，弹奏最后一眼希望模样，让我眺望那抹夕阳，曾经无畏的那片海洋，曾经狂妄，以为有梦想就能到达对岸，现在这艘江城之船，航向绝望还是天堂？怎么落得如此难堪？懦夫也曾手心万丈，彷徨即将淹没船帆，为何还紧抱
让我攀上最高的栏杆，看出最后一眼希望模样，让我眺望那抹夕阳，曾经无畏的那片海洋，曾经狂妄，以为有梦想就能到达对岸，现在的艘将成纸船，好像绝望还是天堂，让我眺望那抹夕阳，曾经无畏的那片海洋，曾经狂妄，以为有梦想就能到达对岸，现在的艘将成纸船，航向绝望还是天堂，航向绝